个它跟预制菜有什么区别呀？感觉上去就会很好吃，很好吃的那种感觉，看上去就是感觉是那种又便捷又好吃的那种感觉。买回来了，还有一个女朋友为了夏天的热辣滚烫，又囤了一箱这个雀巢家的美极土豆泥，一杯才1个半苹果的热量，富含相当于100颗西兰花的膳食纤维，有超多口味选择。倒入热水多搅拌一下，一碗黏糊糊的土豆泥就好了，吃起来细腻绵密，还有一股芝士奶香味，比外面店里卖的还好吃。关键自律期也能放心吃，赶紧给媳妇儿安排起来。这个土豆泥就是在我们之前的冲泡系列当中，我不是买了一个那什么牛肉味儿，很难吃很难吃，然后就很多小伙伴刷到雀巢的这个，我就想说，土豆泥如果真的好吃的话，再配上土豆泥的味道，吃起来还是蛮爽的。所以呢也买回来，主要也想试一下我的口味和大家的口味到底有没有区别，真的是非常多的人提，然后也是私信里面啊，冲泡类说的最多的就是它了，说我一定要试试它。它呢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啊，这个是这个25块6毛钱4盒，6块多毛钱一桶啊！我买了4盒，你们平常真的吃这么贵的吗？先不说，我们防止对它有高期待啊，我们等会儿查看能不能惊艳一下。原味牛肉的1盒，然后鸡蓉玉米的1盒，鸡蓉烤洋葱1盒，咖喱牛肉1盒，然后它每盒都是35克，总共呢就这4盒。这个呢是它的配料表，这个是它的冲泡方法。好，我们先把它放到边上，然后把这个冲泡的打开看一下。这个冲泡也是有很多小伙伴私信我的。这个它就是食人族的私房牛肉面，这个呢他家还有个爆肚粉，其实也有很多小伙伴让我评测，但是我买的时候我记得我下单了的啊，但却没有买啊，因为他俩没有一起到，要着急更新嘛，所以就先拍这2种冲泡啊，因为后面冲泡还有很多在后面，所以就跟着下一批一起拍吧。都这么贵吗？食族人哦，刚说食人族，净含量是97克。它这个食人族的牛肉面呢，实付款是24块8毛钱，3盒的话1盒也要合8块钱啊，跟这个土豆泥差不多哎，这属于是蛮贵的了啊。我印象当中都是3、5块钱一桶啊，没想到这么贵。这个土豆泥呢，我们就吃原味牛肉和这个鸡蓉玉米，我怕泡太多了，等会吃不掉，真的是浪费啊。它这个里面的味道确实会好很多，比上次那个会好很多。这一期全程无广，大家可以放心食用啊。如果有广的话，我会跟大家说的啊。这个原味牛肉的，这个味道很好闻，很好闻，有一种奶酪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吧？很咸咸的，香香的啊，闻起来很棒。这个是你能闻到有一种咖喱的味道吗？然后也是能闻到一股奶香味儿、cheese 的香味儿。上一次那个确实要香很多。这个呢有吃过的扣一，我看有多少人吃过。这个牛肉面里面面它是这种细细的这种面。包呢总共有4包在这里啊。并且调味料倒进去，沸水加盖，静置4到5分钟，搅拌就可以食用了，很简单啊。它里面的面饼真的是很细很细，像浓须面一样。这个呢有吃过的也可以打波1啊，我看有多少人吃过这个。它这有2包辣油包，但是它1包上面写着放一半是微辣，放1包是爆辣，那2包都放进去，那不辣废了？我们就先放1包进去啊。这盒应该里面就是冻干的了，就这一块我觉得是最有食欲的。它里面呢现在就这个样子啊。现在我们给它加上热水，先试一下这个牛肉面，它这个是真的很香哎。然后你看它牛肉和青菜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可能也没有几片，也就感觉呢就是薄薄的片，但是比兰州拉面稍微多个1、2片的那种样子啊。然后这底下就是它的面，汤汁还是蛮浓郁的啊。我只加了1包辣椒油。你们怎么说不给粉丝吃啊？那先来口面，面的口感很一般，就说实话真的很一般。辣椒油有点呛，并不是很辣，但很香，油香的那种辣椒油的香味。它这里面的这种牛肉不光吃起来有牛肉的口感，就不是特别软烂的那种。哇，它这个牛肉，它这个牛肉就像你去兰州拉面吃牛肉面，你让它加个5块钱牛肉进去，跟那个牛肉一模一样的味道。为什么要说是加的牛肉里面呢？因为你不加的话，你根本吃不着牛肉。看看这里面蔬菜，香菇巨香，哇，巨浓这个香菇的味道。它这里面蔬菜就跟新鲜蔬菜一样，上海青和香菇就是新鲜蔬菜做出来的那种味道。这里面牛肉的片数真的少得可怜啊，牛肉味道无敌了，真的无敌了。有点胀，虽然有点呛，但它很香很香，8块钱一桶啊。总的感觉它没有像视频当中里面料那么的多的感觉，但是呢，它的味道是不差的。它这个辣椒油的味道很香，然后牛肉、蔬菜那些味道就跟现做的一模一样，蔬菜的口感、牛肉的口感，面的口感很一般很一般，因为它比较细嘛，也没什么口感可说了。就吃的时候小心呛，这个我感觉会非常容易呛到。8块钱一桶，哇，好吃是真的好吃，但价格我觉得性价比很低很低很低。但它好不好吃，它绝对是好吃的。汤也没得说，
8块钱一桶，觉得贵的扣1，不贵的扣2，血亏扣孙小健。我们再尝尝这个土豆泥，这个我刚加水进去啊，会感觉哎没有搅着东西，我是水是不是加多了？哦，但是随着越搅拌，哇会越厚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关键是它的勺子很硬，上次那个勺子真的是好软，这个只是对比跟上一次啊，不是说非要黑一个非要夸一个的那种感觉啊。那最近的涨粉和播放量都蛮快的，所以也在谢谢大家。路由器真的是有你们我才叫路由器，没有你们我就是一个上班的牛马。哦，它这个土豆泥啊就非常的厚啊，整体它里面好像有一些蔬菜碎啊，然后加一些颗粒状的，应该是玉米吧，它这个就是这样的，这个是原味的，看它也是这样的啊，非常的浓厚的那种感觉。先尝尝这个原味的，我确实跟上一个完全不是一种东西的感觉，割裂感太重了。土豆泥的口感沙沙的，然后夹杂着牛肉的香味儿，我觉得它，我不知道它里面有没有奶酪。我们老能吃出奶酪咸咸的感觉，但它这配料表里面没有奶酪，有全脂乳粉加无水奶油，是奶酪味很重。然后它这里面也会有牛肉粒在里面，就你不要期待它这个牛肉粒怎么样，它就是一种意识形态的东西在这儿。这个确实有吃爽到啊，至少是正经土豆泥的那种感觉。我们尝尝这鸡蓉什么味道的啊？玉米的香味很浓，土豆泥就沙沙的、软软的。主要是玉米的这种清香味加一种很鲜的味道，也不是说沙沙的吧，就很绵密的口感。我还是喜欢牛肉这个，因为它玉米的香味太浓了，这个里面，觉得牛肉这个会更纯粹一点。确实好吃，比上次确实好吃很多。它这个里面就没有很重的香精味儿，就是好吃是一部分，但它价格也是一部分，好像是7块多一桶啊，还是8块钱一桶。在我来说的话，一碗这个土豆泥确实蛮贵的啊。在我的视频当中呢，我经常会说一些东西很贵啊，在我的认知里面，比如说30块钱，我买个这么小一块的东西，我就觉得很贵。但有很多的评论就说这还贵啊。互联网上也并不是人均家里都有库里南的，你们会觉得血亏啊，其实我也会觉得血亏。我有时候在手机上买那些东西的时候，很多我都觉得它是坑，对吧？但是我这钱花出去了，我就觉得很血亏。但是呢，你们看完之后，你们不买的话，哎，我觉得就很好，对吧？今天这2款啊，味道上、口感上都没有的说，除了这个面啊，面里面的面确实口感会差一些，吃起来完全没有问题。但是价格还是那个问题啊，就是好货不便宜，便宜没有好货的那种感觉。这个面我其实不太推荐，因为它里面牛肉和蔬菜的量太小了，但是卖8块确实是有一点点贵啊。但是如果出门在外的话，可以备一桶，我觉得没什么大问题。这个土豆泥我总感觉它是好吃的土豆泥啊，包括口感、味道加上整体我都感觉很好吃，但是也是价格的问题啊。如果有小伙伴不在乎价格，这个土豆泥绝对可以入手。今天视频到这里结束，我是路由器，一个什么都想买的美食博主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还希望你点完这。